美国在台协会2018年砸11.6亿台币买下台北市天母使馆特区的新美琪天母整栋预售豪宅，将作为员工宿舍。最新时价登录与地籍资料揭露，该案今年3月25号完成买卖登记，而买方为美利坚合众国，证实美国官方首次在台购置不动产。疫情持续减缓，2021台北国际电脑展将在5月31号至6月30号以虚实整合方式登场。外贸协会今天宣布，宏基、超微、安谋、英特尔、美光、恩智浦、高通与美超微等指标大厂都会参加。疫情催生宅经济，外传三星因面板相关材料不足来台抢料，向经济部申请经济泡泡来台，短短两天一夜与联发科、联咏与友达等厂商会面。对此，经济部与被点名企业低调回应，不评论。台北市政府建筑管理工程处前谢锡邦工程师等四人涉嫌收受业者现金贿赂，护航核发使用执照放行违建复查，北检今天指挥调查局搜索19处，约谈谢南等8名嫌疑人到案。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